台风来势汹汹，绿岛提前开7班邮轮撤离2000位民众返台，预估周2、周3就会全部停航。气象署也预估凯米台风可能会长胖变成中台，最快周1深夜发布海警，周2下午发布陆警，暴风圈也恐怕扫过半个台湾。日本气象厅预估凯米台风中心会登陆台湾。林老师气象站脸书也提到，凯米的路径再往西修，更靠近台湾。24号深夜到25号上半天这一段时间，中心会相当接近台湾北部的海岸线，那不排除当中可能有登陆的机会。周2开始，北部、东部风雨逐渐变大，最靠近、影响最大的时间点就在周3、周4。周3开始，北部、宜兰风雨最大，下半天中南部雨势慢慢增强。周4整个西半部都要留意豪雨，周5台风则会慢慢远离。今天的晚上有机会转为中度台风，接近台湾，以中度台风的水准，机会是比较高的。目前的路径上来看，已经相当接近西北台的路径。狭义西北台是指台风中心通过基隆和澎嘉屿，因为没有受到台湾山脉破坏，西北方的强风直接吹向北部陆地，过往西北台容易酿成豪雨灾情。同样类似路径，包含1963年葛勒里台风和2004年艾利台风都很像。特别当时石门水库也因为原水浊度太高也造成水状况低洼地区造成积淹水的一个状况。气象署也公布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包含台北、宜兰、基隆等8县市，几率都超过90%。会不会放台风假还很难说，不过越晚沿岸风雨已经逐渐变强，提醒民众得提前做好防台准备。记者潘建仁、张体育台报道。